新闻继续来看，是刚二七点九中心十五号伫咧江北体育馆办理福康家陶寿比侏罗秀活动。现场有十七间的日照中心，260位的老大人出席参加表演。现场年纪上最岁是高龄98岁的张姓老阿公，伊带来充满元气的泰国表演，让现场的观众印象深刻。刚二七点，美惠嘛亲自到场，带领着幼稚园的小朋友送巧克力给老大人。现场的气氛是温馨又个老者。台中迎总家己婚宴，乐林学堂的老师团带来精彩的拍鼓表演，配合快乐的出棚，热情的乐音，为福康家陶寿比侏罗秀活动加开直播。伫咧表演队伍当中，高龄98岁的张爷爷元气满满，更成为长照活跃老化上好的见证。江宜市长吴明辉亲自到场，带领现场贵宾和幼稚园的小朋友送巧克力给伫咧台下顶表演的老师团，让98岁的张爷爷感动流目屎，现场气氛温馨个老者。有一群他已经迈向一个失智或者稍微比较失能的一些长辈，我们也应该鼓励他们出来啊，尤其他们到各个机构，然后在社区里面呢，他们也如果能够走出来有一个成果展，那是不是会更好？所以我想我们很感动，我们嘉义市市政府卫生局在廖局长的领导之下，我们长照中心特别的跟我们所有机构大家讨论，刚开始大家觉得这是有一点反抗的，因为很担忧出来每一个我们如何照顾好才是最高挑战，可是最后大家都认为我们应该可以尝试一下，可以创新一下，我们一起来努力。今天我们看到每一个人的表演，我们都觉得眼泪都要流出来了，因为他们是这么努力，而我们在机构每一个机构里面，大家家庭里面更是专注，更是珍惜，就是这样让每一个地方都充满了爱，充满了关怀，更充满了勇气与力量。那这一股力量呢，是爱的延伸，那也是嘉义市在一直在希望全民共享世代宜居幸福的城市，照顾每一位。江宜市政府为着照顾老师团，打造全国第一的乐龄永壮城，更希望就算这是失智失能的长辈，也要想办法来维持因社会互动，避免社会隔离。所以江宜市政府卫生局也特别为老师团建立社会网络，举办福康家陶寿比侏罗秀，好是第四零的长辈，麦当感受到幸福和尊严，活跃老化。伫咧今日活动现场，麦特别邀当我哥一个同学为长辈义诊和增加彩绘，中药工会提供养生茶，得到金胖奖、金腰奖的店家，麦为老大人提供美味的餐点，共同为建个高龄优胜环境来努力。最新新闻，张定顺、王秀山、加义慈、彩虹报道。旺 TV 优惠强势登场，让您好事成双。数位电视、高速光纤宽频同时拥有，只要月付不到1000元，依需求可选择不同专案，还加送区域 WiFi 无线上网。您还在等什么？赶快拨打3205888，一起好事成双。